这对情侣正在房间里激情四射，可他们都没有发现，旁边竟然还站着一个女人。他们好像完全看不见对方，反而越发的疯狂起来。而更加诡异的是，床上的那个女人竟然和金姐长得一模一样。女人这时去了卫生间，男人起身走到镜子前整理头发。就在金姐观察对方的时候，男人突然通过镜子看见了她。金姐从来没有遇到过这种情况，因为她的身体此时正被浸泡在化学溶液中，这里发生的一切全都是她潜意识中的记忆。眼看男人向她走了过来，金姐连忙拿起床上的手枪，警告男人不要靠近，但男人根本不听劝阻。金姐毫不犹豫扣动了扳机。博士这边顿感不妙，脑电波数据也出现了异常显示，他们必须在金姐继续深入之前，把她从潜意识中带回来。但金姐这时已经陷入得太深，转眼间就出现在一条阴暗的巷道里，而刚才被她枪杀的男人竟然又毫发无伤地出现在她面前。但男人一言不发，就那么冷漠地看着金姐，随后示意金姐跟着他走。男人这时告诉金姐，他要找的人就在上面，而那个人竟然就是铁柱。可就在金姐打算继续追问时，男人突然消失不见了。眼看金姐越陷越深，博士连忙让彼得将金姐拉出仪器，再给她注射了一针右旋安非他命后，金姐这才逐渐稳定下来。为了阻止这起病毒交易，他们必须马上将铁柱唤醒。随后在对方的帮助下，金姐决定伪装成交易人员，提前赶到酒店，但对方表现得异常谨慎。他们不仅避免和金姐身体接触，还要对他们进行全面检测。就在金属探测仪扫描到金姐的头部时，仪器突然出现了异常提示。幸好金姐早有准备，他们当即开始现场交易，但对方依旧显得很警惕，不断对金姐和彼得进行提问试探。好在铁柱通过耳机告诉了他们问题答案，这才让金姐暂时蒙混过关。就在他们打算进行病毒交易时，铁柱突然病情发作，很快就陷入了昏迷状态。面对男人的提问，金姐无法给出正确答案，双方顿时一触即发，眼看一场大战在所难免。就在千钧一发之际，金姐说出了行动口令，警方顿时破门而入，将现场所有人员全部制服。一场生化危机终于得到了控制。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